由澳门国际少林禅宗武术养生文化联合总会主办，亚太体育联合会总会武博联盟指导，澳门少林禅武文化研究会承办第2022首届澳门国际武术精英赛网络大赛，于3月30日上午12时在珠海东方印象会议厅举行发布会。组委会表示，此次精英网络大赛将以高标准、高要求举行，将打造成澳门武林精英赛的品牌，将赛事造成澳门乃至大湾区体育事业的助推器，助推澳门及大湾区体育武术事业和全民健身运动蓬勃发展。澳门少林禅武文化研究会创会主席麦刚表示，藉通过此次大赛，提倡国术，弘扬国粹，培养社会崇合尚义优良风气，将传统武术运动融入大众生活中，增进国民身心健康。澳门少林禅武文化研究会主席魏泽权表示，通过本次精英大赛弘扬中华优秀民族传统文化，增强民族凝聚力，向大众宣传推广中国武术，提升澳门知名度，致力将澳门打造成为国际主流旅游城市。澳门少林禅武文化研究会常务主席陈德明表示，为弘扬和传承中华武术文化，通过精英网络大赛的举办，推动中华武术文化事业和健身运动的发展。大赛的组委会由武术精英、武术名家、国际武术裁判员等组成，以公平、公正和启慧准则，赛事以在线报名、在线投票、线下评选构成，设有各门各派的拳术、套路及器械等竞技赛事，参赛选手不限地域、不限年龄，均可报名参赛。在体育联合会总会武博联盟执行主席严志国，佛山少林弘悟堂堂主董宝国，中山市佛家拳联谊会欧长先，岭南长武道研究院铁汉，少林耀宗秀鬼当杨天旭进将术馆馆长冯玉刊，河南省世家武术官校上翘少林武学院，2022首届澳门国际武林精英赛网络大赛圆满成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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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举杯圆满成功，圆满成功。